我们再看底下这一句，即是清净心了，般若就是清净心，清净心起作用啊，就是般若。我们想想前面的这个，我们才念过不久啊，应该还能够记得。姜维农居士给我们说明，通途修行的方法，改变我们的观念了，用止观的方法了。那个方法叫智念智慧，转烦恼成菩提，这是一般的方法。总而言之，都不出这个原则，把我们的妄念转成智念。净宗念佛的方法呢，它不是，它把我们的妄念转成净念。他又说，净念比智念还要来得亲切。我们再看这个几个字，你就更能体会了。般若是人人本具之智啊，那就是智念，就是清净心。我们今天念阿弥陀佛，专修清净心，就是净念。净念比智念还要来得亲切啊！亲在哪里了？能不能体会得到？如果心不清净，哪来的智慧？由此可知，一般的法门呢，是从智慧修清净心。净宗法门是直接求修清净心里面增智慧，所以他来得更亲切了。心跟水一样啊，这是佛法里常常用水来比喻心。你看我们供佛，这个我要跟大家讲过很多次。你们家里面有佛像，供养佛。没有这个香花都不要紧，一定要供一杯水。水代表什么呢？代表心。水要清净，水要平，不起波浪。看到这个水呀，就想到我的心清不清净，我的心平不平。那个供的水呀，不是给佛菩萨喝的，他不要喝，是给我们自己看。常常提醒我们自己，用心要清净，要平等。就是时时刻刻想着要修清净心，要修平等心。那杯水是这个意思啊。这个是修行的关键呐。供花，花代表阴呐，那开花后面就结果嘛，所以花代表六度啊。果是代表三乘果报啊，声闻缘觉菩萨佛代表这些的，它都有意义的，不是供给佛菩萨看的，佛菩萨吃的是时时刻刻提醒我们自己你说供灯油灯蜡烛，它表什么？表舍己为人。我们这个佛弟子觉悟，我要牺牲自己，要服务社会人群能够舍己为人。你看看是燃烧自己照耀别人的，
他取这个意思，意思都好得很呐、啊，可是现在很少人懂得，认为我这是供养佛菩萨，佛菩萨就喜欢了，就保佑我了。你说糟糕不糟糕？啊，全都变成迷信了。啊，这么好的教育的意义呀、啊，都变成迷信，使社会上对佛教产生很深的误会。你说冤枉不冤枉？我们佛弟子不能不懂，啊，人家要来问，我们说出给人家听，啊，他就明了了，啊，不但不误会呀，反过头来佩服啊，啊，记得修清净心重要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R Code， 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